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诚意尖叫之夜尴尬瞬间，假唱躲避 C 位，玩手机全都来了。尖叫之夜的红毯细节，女星相互帮助，剧组团结合作。每年的尖叫之夜都是娱乐圈最为盛大的音乐盛典之一。然而，除了明星们的亮点表现，红毯上的细节也引起了人们的关注。本次尖叫之夜上，女星们的裙摆成为了一个大难题。颖穿着一件长裙，裙摆重达20斤，林允一个人无法处理，于是后面还来了一个工作人员帮忙。不仅如此，颖还弯腰帮助林允整理裙摆，这种情景让人哭笑不得。金晨和王传君的情况也不同，金晨直接摆动裙摆，没有让王传君操心。除了女星之间的互相帮助，剧组成员之间也展现出了团结合作。狂飙剧组的张颂文和高叶一直紧紧牵着手，并互相帮助整理裙摆。龙妮也得到了帮助，导演还帮助李一桐整理裙摆，整个场面非常忙碌。不仅如此，本次尖叫之夜明星的出场方式是以剧组为单位，而站在 C 位的位置显得尤为重要。莲花楼剧组因此展开了一番互相推让的情景。程毅因为是第一个走上红毯的缘故，站在右边第一个，然而在定点拍照之后，曾舜晞发现了问题，迅速让程毅站到 C 位，毕竟程毅是男主角。在发言的时候，曾舜晞和程毅仍然互相谦让，显然这个剧组非常注重顺序问题。除了红毯上的细节，定点拍照也成为了关注焦点。为了满足主办方和到场媒体的需求，女星们不得不多次整理裙摆，并停下来定点拍照。这个过程无论是对主办方还是到场媒体来说都非常重要。这次尖叫之夜的红毯细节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女星们的相互帮助和剧组成员的团结合作，展现了一个和谐的氛围，也让人们对明星们的努力和专业精神有了更深的认识。同时，定点拍照的要求也体现了主办方对于细节的关注。这一切都使得尖叫之夜更加精彩，也让人们期待明年的尖叫之夜。尖叫之夜事件揭露明星间的尴尬互动。近日，尖叫之夜颁奖典礼引起了广泛关注，但其中明星间的尴尬互动却成为了焦点。在红毯上，王一博和杨幂都没有给在门外的媒体一点反应的时间，快速走过，给媒体留下了潇洒的长裙摆。而在内场，许多明星以剧组形式出现，却展现出了明显的避嫌现象。多个明星之间缺乏交流，甚至背对背坐在不同桌。首先，白敬亭和宋轶就在红毯上展现出了明显的尴尬。虽然两人合照时笑得很开心，但在内场却没有交流。白敬亭四处张望，完全不看宋轶，而宋轶发言结束后，白敬亭直接低下头。这种明显的避嫌行为令人不禁好奇两人之间是否存在矛盾。除了白敬亭和宋轶，还有张凌赫和白鹿也在红毯上展现出了尴尬的氛围。两人在大合照时就感觉不对劲，并在内场直接背对背坐在不同桌。这种避嫌行为再次引发了人们对于两人之间关系的猜测。而杨幂、魏大勋和秦岚更是将避嫌进行到了极致，三人分开坐，谁也不和谁挨着，甚至连背靠背都不行。杨幂和刘诗诗一同坐在一起，还与于和伟热聊，偶尔还露出吃到瓜的表情。魏大勋和宋轶同桌，秦岚和谭松韵同桌，三人将避嫌贯彻到了极致。这些明星间的尴尬互动引发了公众的关注。许多人对于明星间的矛盾和背离感到困惑，甚至认为这是表演假唱之外的又一次行为不端事件。
他们质疑这些明星是否只是为了商业利益而合作，而在现实生活中却存在着明显的矛盾。尖叫之夜颁奖典礼的尴尬互动给人们带来了思考：明星们身处公众舆论的压力下，是否应该更加真实地展现自己，而不是为了商业利益而做出表面上的合作？公众对于明星们真实性的期待，也应当引起行业的反思。在社交媒体上，许多观众纷纷发表了自己的观点。有人认为明星们应该更加真实地展现自己的情感，而不是为了短暂的商业利益而做出虚假的合作。也有人认为这些尴尬互动只是一场闹剧，明星们的行为并不重要。无论如何，这样的事件引发了公众对明星真实性的思考，对于明星们来说也是一次警醒，需要更加谨慎地处理与其他明星之间的关系。总的来说，尖叫之夜颁奖典礼上明星们的尴尬互动引发了公众的热议。这次事件再次揭示了明星们在商业利益和个人关系之间的纠结和困惑。希望明星们能够在日后的活动中更加真实地展现自己，与其他明星之间建立真正的互动，给观众带来更加真实的观影体验。近日，一段关于白鹿假唱的视频在网络上引起了热议。白鹿是一位备受关注的年轻歌手，他在参加一档音乐节目时被观众戳穿了假唱，并且因为口型不对而被大家吐槽。这件事情引起了公众和媒体的关注，成为了当前的社会热点事件。据了解，白鹿在节目中演唱的曲目是一首动感十足的歌曲，现场气氛热烈。但是，当他开始唱歌时，很快就被观众发现了假唱的问题。在现场观众和网友的质疑下，白鹿不得不在后来的表演中进行了真唱，但是他的声音却不如之前的表现出色，这也让人们对他的实力产生了怀疑。这次事件的细节也引起了公众和媒体的关注。当事人白鹿因为假唱而受到了质疑和批评，他的实力和诚信也受到了质疑。同时，公众也开始反思这种假唱现象在中国音乐圈中的普遍存在。这一现象不仅损害了音乐节目的公正性，也影响了青少年的音乐审美。在这件事情中，当事人白鹿的反应也值得我们关注。他在被批评和质疑后，虽然表示自己确实有假唱的问题，但是仍然坚称自己有实力，并表示会更加努力。这种积极的态度也得到了一部分人的理解和支持，但也有一些人认为他的假唱行为已经严重影响了他的信誉和形象。这次事件引起了公众和媒体的广泛关注。一方面是因为白鹿作为备受关注的年轻歌手的代表性，另一方面也是因为假唱问题在中国音乐圈中的普遍存在。这次事件的发生，让人们开始关注音乐节目的公正性和良心经营，也让人们反思作为观众的自身责任，要求更高质量的音乐作品和更加诚信的音乐表演。在这个事件中，我们不仅需要审视当事人的行为和态度，更需要反思整个社会对于诚信和公正的重视程度。同时，也需要加强相关部门对于音乐节目的监管和规范，提高音乐作品的质量和表演的诚信度。只有这样，才能让音乐艺术在中国得到更好的发展，让观众和年轻人有更加广阔的音乐世界。